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直播，很高兴在这里与大家共同观看这场比赛。正如各位所见，体育场里热闹非凡，无论您是哪一边的死忠球迷，无疑都会见证一场精彩纷呈的比赛。看台上喧嚣异常，各式衣着和旗帜织成了一片五颜六色的海洋。 即使是最冷静的球迷，也会被这个景象所触动啊，变得激情四射。几万名加泰罗尼亚球迷，或者应该说巴萨球迷，齐声高唱“震耳欲聋”。如果您刚刚开始收看，那我告诉您的话，比赛刚开始，别急。将球转移到了边路。 这一脚传球有点拖泥带水。1994年的欧冠决赛在雅典奥林匹克体育场上演，马尔蒂尼宛如这座城市神庙中供奉的众神一般，天神下凡，凭借那个夏天完美的表现，成为欧冠决赛历史上被人铭记的英雄之一。 当时，意大利的链式防守彻底击败了全攻全守的足球理念，用四个粉碎可能更加准确。那支巴萨堪称欧洲足坛的梦之队，阵中坐拥1994年欧洲足球先生，却在意式防守面前输得体无完肤。马尔蒂尼带领的那条防线则发挥了关键作用，让巴萨的攻击群在比赛中颗粒无收。 防守就在这样快准狠啊！禁区里人员密集，进球的机会很小，除非有奇迹出现。这下抢断很漂亮，看看能不能好好利用这一个空档。好的，他成功的突破。皮尔洛，卡卡，面临着防守的压力，球丢了，发起反击。 保罗·马尔蒂尼，长距离横传，卡福，现在沿右路快速突破，卡福传中，很重要的一次拦截，防线脑洞大开哦不对，漏洞大开，前面有队友在跑位，他仿佛在跟对手说：“兄弟，到此为止吧。”反击的时候可不应该这么打，浪费这样的机会太可惜。 安德烈·皮尔洛，罗伯特·卡洛斯处在绝佳的位置。梅西，球转移到了右侧，卡福，里杰卡尔德，皮尔洛，卡卡，可以攻门了。现在他的卡卡，有机会打反击。 穆罕默德·萨拉赫尝试从右路发动一次突袭，看看能不能传个好球。他获得了射门的空间，射门！莱昂内尔·梅西，几次精彩的互传，把球带到了前场。卡卡，卡卡，是的，看起来像犯规，裁判给了任意球。不难看出他们为什么落后，如果拿不到球的话，说什么都没有用。 如果他们一直拿不到球，原因就不言而明了。他们派上了阵中最出色的任意球手，这次机会不容错过啊！正好在射门范围内，皮尔洛，高质量的射门险些改写比分。他完成了一脚非常漂亮的打门，我觉得他很可能会趁热打铁，寻找机会再试一次。 尝试一脚直塞，球被对方拦截，无功而返。安德烈·皮尔洛，这下让他倒在了地上。里杰·卡尔德，这是要传给观众吗？试图长传寻找队友。罗伯特·卡洛斯。 无功而返是不可避免的，因为对方的防守实在是太严密了。萨姆埃尔·埃托奥，漂亮的直塞球，成功化解了一次威胁。一次不错的反击，本来有很好的机会，但是最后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。
这下看着可真疼啊。里杰卡尔德这个传球我火呆啊，我和我的小伙伴们都惊呆了。这脚传球并不算太离谱，差一点就有收获了。巴塞罗那应该打得再耐心一点，这球有点胡来了。几次干净利落的短传配合，把球传了出去。卢卡莫德里奇 AC 米兰在中场附近的防守可以说是无懈可击，经常能够从容地夺回球权，很难在对抗中占到便宜。我们进入了中场休息，虽然可能在紧张和刺激程度上算不上最好，不过我认为大家都应该同意这是一场高水平的比赛。上半场结束，两支球队在防守端的表现都无懈可击，场面势均力敌。半场结束比分是0-0。好的，比赛现在继续。 AC 米兰在上半场的表现可圈可点，创造出了无数次机会，可惜的是比分仍然是平局，他们需要将机会转化为进球。阿坎吉，传出这样的球我也是醉了啊。有很好的传球机会，化解了险情。有的人真该好好练练传球了。快速向门前推进，他能完成射门吗？他选择打门，有没有？有了，僵局终于被打破了。这实在是太精彩了，这粒进球可以说是靠他一己之力完成的。谁都没法预测这球会怎么样，在精彩的一轮盘带之后还能收获一个圆满的结局，太精彩了。防守球员被戏弄得晕头转向，溃不成军，终于打破了僵局，真是一个完美的下半场开局。半场休息的时候他们一定双手合十了。左锋硬朗的拦截，他及时出现让防线稳住阵脚。穆斯拉，这球很漂亮啊，暂时化解了危机。很漂亮的短传配合，及时出现再次化解了险情。巴塞罗那拿到了第一个角球，这也是双方本场比赛的第一个角球。卢卡莫德里奇，AC 米兰快速发起了反击，就很快来到了另一边的半场。舍甫琴科向前空，舍甫琴科没问题，有两球保障，比赛十拿九稳。积极的跑动，灵巧的带球，进球是必然的。 AC 米兰取得两球优势，而对手仍未破门。他们目前已经牢牢地掌控了局面，而对方的防线将承受进一步的考验。萨拉赫，这次抢断非常关键，这下处理不够果断，这样的机会并不会很多，没能把握住，非常可惜。舍甫琴科，球在梅西脚下，极其老道的防守。舍甫琴科送出了一个任意球，很不错的进攻组织，传接配合很有效。头锤，可惜打门没能吃正部位，防守球员竟然让这个球给传过去，这后防线真的是纸糊一样。梅西，阿福，梅西，这是双方王牌之间的直接较量，进攻再次被轻松化解。这是要传给空气吗？卡卡，球来到了左侧，穆罕默德萨拉赫，究竟谁能抢到球呢？亚历山德罗内斯塔读懂了对手的想法，成功抢断。本来选择很多的，却白白浪费了这么好的机会，不应该呀。
他看到了队友，他准确地找到了队友，迅速夺回球权，直接外球。